管中炳昨天他出新书《大学的寂寥》，很多人看完这本书，很清楚的感觉是，这是管中炳的复仇，因为管中炳在这边蹦尿掐弯，他讲过，谁整我的人，我永远不会忘记。刚刚讲的里面亲自的点名，所以我们看到管中炳就是这样的，在这本书里面。他卸下台大的校长，他已经诸法皆空，在诸法皆空的状况下，出书就完结了吗？出书就终止了吗？还是会有可怕的下一步呢？正好对，没有错，因为你如果看完这本叫做《大学的寂寥》这本书，你就可以感受到管中炳他心中那个恨意呀、啊。那件事情是真的差点让管中炳当场往生这件事情的。你说在这本书里面，他有形容说。他差一点挂掉，对，差一点往生。那件事情我们在媒体上看起来是平平平平，很热闹，对不对？而管中炳是当事人嘛？这件事情从2月18、1月15号，管中炳接到陈维昭当时台大校长的一通恭喜电话开始，管中炳就接受到了行政、立法、司法还有监察院四个院的大型伺候。好，我跟你讲，他清楚点名哦，打击量总点啊，总统府、行政院。立法院、监察院、司法院各个部会，包括教育部、法务部、内政部、科技部、国发会、经济部、财政部、尽管，连尽管局都管了。对，没有错，因为他管他有没有出去哦，就是进出入境的等等。所以我先讲结论哦，1月5号之后呢，我们最熟知就是教育部的七道金牌嘛，等等的。到2月3号，管中炳当天晚上，他跟同学就他的学生吃过饭之后，吃饭的时候心脏已经开始心绞痛，心绞痛之后。2月3号回到家，打开新闻又看到媒体都在骂他，对不对？他当场哦，他说眼睛一黑，心脏刺痛如电击，他心脏刺痛如电击，刺痛连对，他知道自己不对劲，往外跑，看着他的老婆在外面，一句话都说不出来，倒地。倒地的当下是他老婆刚好接住他，然后接住他后，他就只能一直深呼吸，深呼吸，因为他说他知道这口气没喘过来他就完蛋。结果呢？那口气没喘过去就没了，没喘过来就没。结果呢？后来隔了一长段时间后，慢慢慢慢缓下来，缓下来后，他说他终于知道古人所谓的气急攻心是什么原因，什么样子叫气急攻心。接着更惨的事情是，心绞痛后他每一天没办法睡觉，他只能那种类似那种半坐半躺的那种睡。然后呢，心绞痛5天不能平躺，没有办法平躺，因为他只要一躺就晕眩。他心绞痛五天之后，眼睛忽然有一层水波。水波之后，他还没有当场去看医生，他以为可能太累，过好几天去看医生，医生视网膜剥离，所以他这一整段时间呢，造成他差点因为气急攻心往生之外，那个压力到时候他心绞痛，心绞痛那个气吸不过来，吸不过来还视网膜剥离，气到因为人生气眼睛会睁大，所以那个视网膜剥离后更可怕的事情是，所以柯建铭讲的是对的，要他自行婉拒聘任，不然不死也半条命。他真的不死也半条命，所以现在只要让民进党也去半条命嘛。所以当时管中炳受到所有的气哦，要加倍奉还给民进党。柯建铭说管中炳会什么不死也半条命，对不对？管中炳出这书要让民进党不死也半条命，而且他都直接点名，他讲他焦虑到一个礼拜居然瘦了5公斤，瘦了5公斤。刚刚讲的，你今天学界谁开了第一枪？台大历史系的教授、国发所的教授，包括其他的这个所谓的劳动部的所有监察院。监察院是用什么样恶劣卑劣的方式去查他所有的账？好，对，所以我开始慢慢帮他回忆起来这件故事。很多观众朋友如果没有完全 follow 当时拔管或卡管的事情的时候，可能觉得有这么夸张吗？管中炳有需要压力这么大吗？因为他那个心脏哦，后来在做视网膜手术的时候有做心电图，心电图医生一看就说你这心脏受过伤啊，而且这个伤是重级的伤。可管中炳心脏没受过伤、啊，怎么想就是同一件事？因为他说他的心电图突然有一个勾勾，很明显的勾勾。所以说懂看了就知道你这心脏受过伤。所以我帮他还原了为什么说行政、监察、司法、立法，我们才5权分立哦，4权里面搞他怎么搞的？还有总统府，总统府是5权分立之上最上面啊，宪法的最高机关哈。先讲行政权什么？行政权就教育部。那时候大家知道吗？1月5号这个所谓教育部遴不是1月5号台大遴选管中炳变成校长之后呢，1月12号到2月9号，教育部连发7道金牌给台大嘛。这7道金牌，我现在回头看完了，1月12号、1月24号、1月26号、1月27号、2月6号、2月9号、2月9号，光2月9号就2篇哦，里面很多所有东西哦，原则上我不一个信念。都是什么巨爆仔什么什么什么，请你台大告诉我什么什么原因？巨爆仔什么什么，请你台大告诉我什么原因？
据有人检举，其实台大告诉我什么什么原因？那不就是 NCC 要整我的时候用的方式吗？现在找 NCC 就这么整我的、啊，就是这样。据报载，直接这样，请你还新闻，那据报载怎么？管仲敏说，台大面临状况跟我们面临状况一模一样，就是你轻轻巧巧一篇公文写说据报载怎样怎样，请你解释怎样。哎，台大要找当时的开会记录，找当时的决策结果，找当时的所有东西，说你轻轻巧巧一两篇一两页的公文，台大要准备几百页的回函。反正呢，我今天教育部就是搞你，不是？而且我觉得啊，在里面书记讲用行政调查只是让你烦，让你讨厌，可是没有想到他居然用司法。司法开始用证人的身份，甚至所有的评审委员、所有的审议委员，还是遴选委员，每个都被调查吗？好，刚刚讲说教育部这种所谓七到几满，就让你烦，让你累，然后每一次都让新闻看到，让新闻都说哇，你没正当性。很可怕的是监察院跟司法院介入。先讲监察院部分，监察院哦，去函给所有过去邀请过管仲敏演讲的单位，要求什么呢？请你提供当时你给管仲敏演讲酬劳多少钱。你邀请他的原因是什么？对，你的内签是什么？是谁邀请的？你到底给了他多少钱？为什么他要证明说你管仲敏有在外面兼差啊？可问题是以管仲敏这种等级的教授，本来就常常被要求严谨啊。更可怕的事情是，每一个家长院发出文，下面都加一个文到七日内回复。文到七日内回复，那些很多都是公益组织啊或什么的嘛，所以压力很大。可问题是，这不是最可怕，最可怕的事情是，当监察院启动之后，那时候我们有看新闻，有一个特定媒体开始揭露管仲敏过去二十年兼职的所的资料。管仲敏说：“我看到那个媒体揭露，我自己都不知道我有这些东西。”除非有，只有监察院可以拿到这些资料。那个东西是税籍资料、税务资料。比如说像我一样，我到处跑通告嘛。你现在叫我说，不要说二十年前，你问我说，你知道你上个月到底上什么？我拿手机慢慢看，对不对？除非你直接调税务资料。那個、为什么特定媒体可以看到这东西？好，这东西当监察院手伸进去吧。好，刚才讲说里面有一个最恐怖的什么？你知道很多的大学教授，当然讲你会到中国去演讲，很多人讲说，哎、欸，今天你出去了以后，别人会招待，招待了以后，你等于说。我其实没有付机票，我今天也没有付食宿费，可是我回来以后呢，我就 double 报账， double 报账了以后，如果今天只要有一笔被抓到，你就是贪赌，你就是贪赌，你就得等于福报，他就死了。他说连这个都巨细靡遗，每一笔查，所以那个就是刚刚讲的出入境的关系嘛。跟民进党后来想都没想到，他后来新的教育部长自己在中国兼差嘛，对不对？自己在中国当顾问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自爆了嘛，那这是后话不管。可是他是查了巨细靡遗的哦。然后更可怕的是，已经到三月十九号，你发现说这个所谓监察院啊，发现说这个教育部啊、行政权都没有办法介入，对不对？司法系统出来了，司法系统在三月九号，你说监察院还搞不定就跑司法了？对，没错，我慢慢来嘛，一计不成再生一计，我慢慢炮制你嘛，对不对？我应该先叫行政权，就是教育部去搞你，先叫监察院去搞你。那立法权怎么介入？立法权就柯建铭讲了，柯建铭受访向媒体喊话，请管仲敏自行婉拒台大校长，否则不死也半条命。所以说嘛，这件事情呢，对于管仲敏来说，我就问个很简单，我刚刚一路把它讲过来，包括管仲敏这心绞痛部分、视网膜剥离部分，包含了他被行政、监察、司法、立法四权大刑伺候部分，我就问个很简单，你是管仲敏，你吞不吞得下来？哎，事后证明没有件有事哎，他没有事哎，他台大校长还是继续当。不是，他说他本来快撑不下去了，撑不下去了以后就跟陈维昭讲，陈维昭说，哎，我不要干。陈维昭他说。如果没有陈维昭在那边稳定他的话，他搞不好真的就不看了。所以这个名字叫什么？叫做大学的脊梁嘛，脊梁骨是不能断掉的嘛。所以现在的管仲敏很罕见的，大学校长可以当两任，大学校长可以当两任的意思说，管仲敏这届过完还可以再当一任台大的校长。拍谁？他当到现在这一任，他不连任了，不干了，不干了。他现在无事一身轻，他就是个平民老百姓。平民老百姓出了一本书，叫做《大学的脊梁》，把当时民进党怎么搞他的事情，巨细靡遗的写的密密麻麻，这么厚的一本书，把那些事情全部讲得清清楚楚，就是对民进党反扑嘛。管仲敏不就一个台大校长吗？管仲敏一个台大校长值得？哎，你这样的铺天盖地动用党政军特，所有的力量都进来，那你完全不了解民进党了。哦，这个是你搞不清楚状况。我真的不了解。我讲这个，我跟你讲，台大哦是蓝军的最后一个堡垒，真假的？当然，台大是蓝军最后堡垒。
台大太重要了嘛。我问你很简单，你就看，你就记得，你现在我们有好多很多教授都是好像台大的，台大的教授去当民进党的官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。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也有张亚中这种教授在台大一窝窝几十年？对。所以蓝军的最后一个民进党攻不下来的堡垒是台大，就是台大嘛。他台大拿回来以后，两任校长就可以把台大整个绿化掉，清干净。当然是啊，到今天为止还攻不下台大。台大再重复，台大是民进党的最后一个堡垒嘛。这个堡垒打下来之后，就从此台湾就没有蓝军的基地了，你知道吗？而且这个基地太重要了，都教授，你知道吗？是全国的精英之所在地。你看他一个陈明通可以污染到什么样的程度，可以创造多少博士、多少硕士，然后连行政院的副院长都给你搞到去不要脸的去搞是假的学历，他就可以搞干这种事情的政党，有干这种事情的教授。所以这个政党为什么我刚刚用礼坏乐崩这四个字很文雅的形容，这四个字背后是什么东西，就是完全价值观的整个崩坏，这个国家已经烂透了。